活咗大半世人，喺香港呢個人情複雜嘅城市，見盡三教九流，睇過無數人因為識人不清，損耗金錢感情，甚至毀掉半生。早年中環有位做進出口嘅舊識，同相伴10幾年嘅摯友合夥做生意，淘盡積蓄投放資金，最後被對方捲走幾千萬貨款，自住單位被銀行收回，家庭分崩離析。短短數月熬到滿頭白髮，亦有住公屋嘅後生讀者寫信傾訴，結識一位出手闊綽嘅朋友，聽信對方生意周轉嘅說辭，借出辛苦儲下10幾萬首期。對方收錢之後，即刻切斷所有聯絡，幾年血汗積蓄化為烏有。年輕人一度陷入絕望，人心向來最難捉摸。自古講知人知面不知心，就算同個人應酬數十餐，共事數年，都難以看透佢骨子裏嘅本性。好多人每逢迷惘就去黃大仙睇相，迷非師傅批命，一心分辨身邊誰係貴人，誰係不斷消耗自己嘅小人。其實完全無需大費周章，憑一個人日常衣着就能摸清佢7、8成底色，準確度遠超幾百蚊一次嘅面相測算，亦唔需要耗費數月時間相處試探。不少人會反駁，一件衣衫只係遮體保暖嘅普通物件，最多分辨貧富同審美，點能夠窺探深藏心底嘅人性？當中內裏邏輯，絕大多數人一輩子都無法通透。揀選衣衫從來唔係理性思考之後嘅決定，全部由潛意識主導。你每日嘅情緒、固有性格、經濟處境、心底暗藏嘅野心同自卑，連自己都不願直面嘅執念，過往經歷嘅風光同落魄，全部悄悄藏喺身上，布料之中日日展露人前，普通人視而不見。懂門道之人只需一眼便能看穿全部。相由心生固然係千古真理，但現代社會修飾手段層出不窮，容貌可以微調，表情能夠刻意偽裝，說話專簡，動聽言辭，身家與人脈隨意吹噓，唯獨長期穿搭難以作假。偽裝一兩日，輕而易舉，長年累月維持一套不屬於自身嘅穿衣習慣，遲早會露出破綻。日日相伴嘅衣衫係最真實嘅個人名片，完整映照一個人嘅生活狀態與人品底色，欺騙得到旁人，卻瞞唔過自己，更加瞞唔通透識人嘅老手。年輕時期，我亦曾經覺得單憑衣着評判他人太過膚淺，認定相處最重要睇內心善良與否。後來喺社會打滾數十載，接觸過富豪、高官、地盤工人、街邊小販各色人群，先真正領會老一輩流傳落嚟嘅經驗，句句屬實。從前一位中環貿易老行尊，身家豐厚，識人，從來唔輕信旁人自我吹噓嘅家底與人脈，只專注觀察對方衣着細微之處，10次判斷9次準確無誤。佢同我講，人能夠隨口編織大話，但衣衫永遠唔會說謊。一個人最深層嘅本性，全部書寫喺身上幾件布料之上。今日我將數十年識人沉澱落嚟嘅全部經驗完整講透，教大家單憑衣着分辨對方值唔值得深交，分清雪中送炭嘅貴人同持續消耗自身嘅小人。當中所有內容都係親身見證踩坑受挫之後總結出嘅實在道理。牢牢記住呢一套準則，日後職場合作、交友、談感情，最少少走10年彎路，避開無數無謂陷阱。最先講最直觀嘅衣着顏色，普通人只會評判衫款襯唔襯膚色，是否貼合當年潮流。精通識人之道嘅人，單憑對方近期偏好色系，就能精準判斷當下心境運勢起伏。顏色係內心情緒最直接嘅投射，心情愉悅同壓抑低落時期揀選嘅色係截然不同，屬於潛意識本能選擇，當事人往往毫無察覺。身邊若有人過往長期中意淺亮色系，近期突然全套黑、深藍、炭灰等暗沉衣物，由頭包裹至落腳，配飾同手袋亦全部揀深色，
代表佢現階段內心積壓大量煩心事，有可能職場遭遇打壓，面臨裁員危機，亦可能感情破裂，家中發生變故，或是對前路充滿迷茫，終日活喺焦慮壓抑之中。佢揀深色並非單純喜愛，係潛意識想將自己封閉躲藏，如同蝸牛縮回堅硬外殼，唔想外人窺見自身脆弱，亦抗拒外界一切打擾。深色等於一層自我保護圍牆，隔絕旁人目光同外界傷害。面對呢類陷入低谷之人，唔好追根究底，追問難處，亦唔好空泛講述大道理，安靜陪伴，抽空相約茶餐廳飲茶食飯，比萬千安慰說話更加實在有用。與之相反，平日衣着素靜，常年黑白灰穿搭之人，忽然頻繁穿戴大紅、橙黃、翠綠等鮮亮色彩，甚至嘗試一般人唔敢駕馭嘅繁複花紋，代表佢近期心境開闊，心中存有光亮，整體氣場持續向上提升，可能升職加薪，遇見心儀對象，家中迎來喜事，或是多年心結豁然解開，整個人走出長久低谷，運勢一路上揚。人逢喜事嘅鬆弛愉悅，唔單止流露喺面容之上，更會直接反映喺穿搭選擇之中。內心充盈歡喜，自然願意挑選亮眼色系，渴望展現自身積極狀態，如同春日花開，無法刻意壓抑，心底存有陽光，身上衣着自會鮮活明亮。好多年輕人睇唔透年長長輩嘅穿搭邏輯，50、60歲嘅叔伯嬸母偏愛飽和度極高嘅大紅大紫繁複印花衣衫，後生仔私下會覺得俗氣老來俏，甚至暗笑長輩一把年紀，刻意扮後生。其實呢種睇法太過片面，完全忽略長輩真實內心訴求。人到一定年紀，身體機能持續衰退，精力大不如前，稍作走動便疲憊不堪，熬夜之後數日難以恢復，氣息亦日漸暗淡。潛意識之中，佢哋會生出深深恐慌，害怕衰老，擔心失去自身價值，遭後輩疏遠嫌棄，於是依靠鮮豔衣物補足底氣，提振精神，令自己睇落更有活力，更顯年輕。呢份選擇無關虛榮愛美，係心底對生命嘅眷戀，對平凡日子嘅期盼。長壽長者大多偏愛良色，心中存有盼頭，先願意花心思打理自身儀容。同長輩相處之時，見到佢新添置鮮豔衣衫，千祈唔好評價俗氣，一句稱讚佢顯年輕精神，足以令佢記掛許久，滿心歡喜。從前居住屋村之時，認識一位陳婆婆，70多歲，常年一身紅衣，連帽飾都揀紅色。不少年輕街坊私下取笑佢，後來先知曉婆婆丈夫早逝，子女定居海外，獨留佢一人獨居度日。佢坦言着亮色能夠沖淡屋企冷清氛圍，自己睇住衣衫亦會心境舒暢，唔會終日死氣沉沉。一件衣衫嘅色系背後，往往承載住一個人完整嘅生活境遇同精神寄託，絕非表面咁簡單。仲有一種常年四季堅守黑白灰深藍素色嘅人，衫身無印花無誇張品牌 logo， 簡約到極致，旁人容易認定佢沉悶無趣，不懂打扮。實則呢類人大多活得通透清醒，佢哋早已跨過依靠誇張色彩、潮流款式、名牌標識支撐情緒、證明自我價值嘅階段。內心世界豐盈穩定，擁有專屬人生節奏，唔需要旁人眼光確認自身，亦唔靠花哨穿搭博取外界關注。揀素色唔係經濟拮據、缺乏審美，係佢自身已然自成一道獨特風景。同呢類人相處，全程安寧踏實，唔會浮誇吹噓、攀比算計，處事穩重，說話有分寸，做人堅守底線，係值得長期深交嘅對象。當然呢個判斷存在明確前提，必須係主動偏愛素色，而非純粹懶惰隨意搭配。若單純邋遢隨便套衫出門，
唔能夠歸為心境通透，只係對生活全無追求。講完色系，再拆解穿搭款式，顏色窺見當下心情，款式直接暴露天生性格同行事風骨。一個人長期偏好嘅衫型，投射佢嘅人生態度同內心追求，唔係憑空推論。行為心理學早已證實，穿衣偏好係內在性格向外延伸嘅直接結果。無論男女，長期中意修身、緊身、剪裁、完整勾勒身體線條、袖管、褲管全部貼合身形，抗拒一切鬆垮布料。呢類人天生對自我標準嚴苛，自律能力遠超常人。為維持修身穿搭嘅得體體態，佢哋能夠長期堅持健身、節制飲食、戒掉重油重糖、犧牲口腹之欲，為保持穩定狀態，堅持早睡早起，作息極度規律，對自身身材尚且能夠如此克制，做事自然擁有極強毅力，認定目標便持之以恆，死磕到底，多數能夠做成一番事業。但同呢類人相交，必須做好心理準備。佢對自我嚴苛，對身邊親友同事標準同樣不低，自帶完美主義，處事略帶刻薄。合作之時，佢會要求你同佢一樣自律嚴謹，稍有鬆懈馬虎，便會直接指正，唔會刻意留俾對方情面。相處能夠學到自律上進，但長期相伴，容易倍感壓力。需要時刻跟上佢嘅節奏。另一種截然相反嘅類型，永遠以寬鬆大 T 恤、闊腳褲、運動套裝為主，一切以舒適為先，抗拒任何束縛，連腰帶都甚少佩戴。呢類人奉行自在至上，追求身心無拘無束。佢哋甚少在意旁人評價，唔會為咗體面委屈自己穿戴拘束衣衫，唔會活喺外界眼光之下。性格普遍隨和無心機，共處之時無需刻意偽裝，端起姿態，能夠展露最真實自我，相處起身放鬆無壓力。但佢哋固有短板亦十分鮮明，遭遇困境極易退縮放棄，野心不足，缺少拼勁，本能迴避所有令自身不適嘅難題，遇事習慣得過且過，適合結伴消遣閒聊，唔適合一齊打拼創業。同時需要區分場合判斷，私下居家寬鬆無礙，返工宴會見客戶全程鬆垮隨意，則唔係追求自在，係缺乏分寸，不尊重他人，責任心大多薄弱。亦有一類對潮流資訊了如指掌，各大品牌新款限量鞋款、網紅單品如數家珍，全身堆砌大牌，品牌 logo 刻意放大，活脫脫行走名牌廣告牌。好多人羨慕佢光鮮出手闊綽，實則內心極度空虛自卑，需要依靠昂貴外在符號填補心底空洞，借旁人羨慕目光尋找自我存在感。多數呢類人年少家境普通，曾經遭人輕視，或是長期拮據捱苦，稍有經濟能力便瘋狂購置奢侈品，向外人證明自身今非昔比。呢份炫耀本質係過往匱乏催生嘅補償心理。同呢類人往來必須擁有對等價值，或是經濟寬裕，手握稀缺資源，或是願意時時吹捧讚美佢嘅穿搭品味，佢先願意同你維繫交情。若你無可利用價值，佢唔會正眼相待，甚至刻意貶低，襯托自身優越。唔能夠簡單判定佢本性惡劣，只係從小到大形成嘅生存思維，習慣以外在物質衡量人嘅高低，長期相交只會不斷消耗自身，需要持續滿足佢嘅虛榮心。一旦失去利用價值，便會遭疏遠，僅適合點頭之交，切勿交心深交。最後一類款式選擇者，常年白恤衫、純色針織、無印花基礎 T 恤、簡約西褲、牛仔褲，設計平淡無醒目標色，唔追逐名牌噱頭，近距離觀察先能夠察覺。衣衫面料上乘，剪裁合身，質感出眾，看似樸素，實則造價不菲。呢類先係真正通透強大之人。
早已擺脫依靠衣物標飾證明自我嘅階段，內心自信充盈，唔需要外物撐場面，奉行少即是多嘅生活理念，穿搭只追求合身質感，而非博取外人關注。大多擁有穩定事業、獨立思想，唔會被消費主義潮流風向裹挾，為人低調內斂，處事靠譜，重情義。同佢相交，交心交人品同內在修養，唔係依附對方財富地位。呢份情誼純粹長久，唔會因你落魄疏遠，亦唔會因你發達刻意靠攏。我認識一位建築設計老闆，身家豐厚，卻常年白恤配卡其褲。初次見面極易誤以為普通打工族，相處之後先見識佢淵博學識同謙和仗義。佢同我坦言，年輕亦曾滿身 logo 追逐名牌，閱歷增長先明白，人嘅底氣源自自身能力，內心唔係身上衣衫滿標。識係款式之後，再講最貼近現實嘅衣衫新舊同整潔度，呢個細節最容易被忽略，卻能夠精準看透一個人底層生活底色。識係款式能夠刻意偽裝，但整潔度長年難以掩飾，相處一段時間便徹底暴露。第一種，長期購置全新衣衫，吊牌唔剪，衣物多到輪換唔完，每次見面更換唔同款新衣，收入豐厚，消費毫無壓力，知人如此選擇無可厚非。但若薪資普通，大半收入投入買衫買手袋，月月透支碌卡超前消費，三句不離新款奢侈品，人生重心全部圍繞物質，代表佢內心安全感極度缺失，依靠不停添置新物緩解內心焦慮，填補空虛。當下消費主義廣告大肆渲染精緻標準，催生大量被物質綁架嘅年輕人，收入微薄卻透支數萬購置名牌，衣物着一兩次便擱置，認定舊衫配唔上自身，表面光鮮精緻，實則內心迷惘，無從找尋人生重心，唯有購物能夠短暫獲得滿足。長期深交極易被對方帶動，攀比浮躁，若無充足經濟基礎，盡量保持距離，避免陷入物質攀比泥潭。與之對比，衣衫雖已陳舊，領口洗至鬆弛，色澤輕微泛白，卻永遠潔淨平整，無任何污跡指皺，事前仔細潤燙打理。遇上呢類人，務必主動深交，骨子裏自帶貴氣，屬於遲早翻身嘅潛力股。能夠喺舊衫之中守住體面嘅人，絕不簡單。或許當下手頭拮據，事業受挫，身處人生低谷，甚至溫飽艱難，但從未認輸擺爛，始終對生活存有期待，嚴格要求自身儀容整潔。一件陳舊乾淨嘅衣衫係佢不肯認輸嘅底線，等待機遇東山再起嘅旗幟。早年認識一位製衣廠老闆阿強，80年代喺旺角開廠，風光坐擁百萬資產。97金融風暴，生意崩盤，負債累累，廠房住宅全部變賣，妻子亦選擇離開，獨自租住天台屋。旁人都認定佢一蹶不振，每次偶遇卻見佢身着洗到發白嘅藍恤，熨燙平整，頭髮鬍鬚打理乾淨，面容雖疲憊，卻毫無頹喪。日間地盤打散工，夜晚夜校進修會計，再疲憊亦會每日洗淨潤好衣衫先出門。5年之後還清全部欠款，開設小型會計事務所，生活重回安穩。圈內人全部信任佢為人，生意源源不絕。佢曾經講過一番話，令我印象深刻：人窮無妨，不能邋遢；輸咗際遇無妨，不能輸咗體面。衣衫舊唔緊要，乾淨便足夠；處境差唔緊要，立身端正便有出路。連自身儀容都打理唔好嘅人，難以指望佢妥善處理工作、維繫家庭、經營友情。邋邋遢遢之人，生活必定一團亂麻，思緒混亂，缺乏條理，深交只會被對方拖累，陷入無盡麻煩之中。
呢個觀點唔係嫌貧歧視，係長年積累嘅實在經驗。古人講一屋不掃，何以掃天下？同理，衣衫都打理唔整潔，難以承擔人生重任。日常穿搭講完，再拆解特殊場合嘅衣着選擇，呢個維度最能體現一個人教養分寸，窺見佢心中是否顧及他人，分辨一個人值唔值得交心。關鍵時刻嘅穿搭態度最為真實。所謂特殊場合，涵蓋親友、婚禮、長輩、壽宴、面試、商務飯局、莊重儀式，甚至到訪唔熟絡嘅朋友家中作客。有教養、懂分寸、心中裝住他人嘅人，赴約前必定斟酌場合身份，挑選得體、尊重嘅穿搭。出席婚禮唔會全身素白，唔刻意搶奪新人風頭，大方得體，唔喧賓奪主。參加喪禮避開鮮紅豔麗色系，挑選深色簡約衣衫，莊重肅穆，以示對逝者家屬尊重。面試洽談正事，着正式整潔裝束，表達對合作同崗位嘅重視。就算簡單上門食飯，亦會換下居家睡衣拖鞋，整潔打扮，順帶攜帶生果餅卡，唔會兩手空空白白上門。呢啲看似刻意嘅細節，內核只係尊重意志，尊重他人，同時自重。細微之處嘅分寸唔係繁文縟節，係刻入骨子裏嘅教養。懂得換位思考，唔會只顧自身舒適，製造尷尬。同呢類人往來，全程舒心安心，係值得長久相交嘅對象。反之，有一種人，無論任何場合穿搭一成不變，永遠以自身舒適為先，全然無視環境同旁人感受。朋友結婚做兄弟，佢身着花 T 恤拖鞋到場，風頭蓋過新郎；長輩喪禮穿大紅衣物，嬉笑打鬧，無視家屬悲痛。面試短褲拖鞋，自稱追求個性，覺得僱主應當接納真實自我。上門作客，睡衣拖鞋登門，以相熟不拘禮為藉口，敷衍了事。所謂不拘禮，只係自私嘅遮羞布，本質缺乏規矩，目中無人，心中永遠只有自身喜怒哀樂，從未顧及旁人感受。同佢做朋友，只會不斷委屈忍讓，佢永遠無法換位思考，凡事自認無錯，長久相處滿心疲憊壓抑。從前一位姓劉嘅友人，家境優越，平日穿搭講究。一次我登門相聚，特意更換乾淨鋪路，購置點心生果上門。開門一刻卻大失所望，佢身着背心花短褲，腳踏居家拖鞋，頭髮凌亂，好似剛睡醒。茶几堆滿外賣飯盒，全程袒坐刷手機，連起身招呼都甚少。口中一句大家熟唔使客氣，內裏藏住對我嘅輕慢。佢出門見保安尚且換鞋整理，見多年老友卻連基本儀容都懶得打理。自那次之後，我慢慢疏遠佢，唔係妒忌家境，只係明白唔懂得尊重你嘅人，永遠唔會真心待你。尊重係所有交情最基礎嘅底線。借衫呢件事亦能看透人情深淺。現今人人衣物充足，借衫看似少見，當中蘊藏嘅人性邏輯放到今日依舊適用。突發急事需要體面外套，面試、婚禮、應酬急需正裝，向兩位擁有合適衣衫嘅朋友求助，兩種反應便能分清情義輕重。第一種朋友毫不遲疑拉開衣櫃，任你挑選，主動推薦合身得體嘅款式，預祝面試順利，甚至直言合身便直接贈送，無需歸還。喺佢心中，你嘅難處體面前情遠，重於一件衣衫，重情重義，唔計較物質得失。危難之時必定伸手相助，唔會袖手旁觀。呢類人值得託付一生交情。你施以點滴恩惠，佢會銘記於心，加倍回饋。另一種明明衣櫃存放大量閒置正裝，卻百般推脫借口，衣衫未洗損壞心頭，好唔愛借，勉強借出亦千叮萬囑，避免污跡勾絲，
歸還之時反覆對光檢查，唯恐一絲一毫損傷。佢心中物件價值高於人情，日後你遇困境求助，佢必先保存自身利益，毫不猶豫抽身自保。唔單止借衫、借錢、借資源、搭人脈、同理、吝嗇微小物件之人，唔會同你共度難關，只可共享富貴，不可共患難。再講一類穿搭用力過猛之人，身邊隨處可見，每次碰面花費數小時精心打理。沙龍造型、精緻妝容、全套搭配，從頭到腳飾品齊全，所有細節刻意完美，無時無刻向外人彰顯自身精緻富裕、有品味。同佢聚餐閒聊，好似面對一件展覽藝術品，無法交心傾訴瑣事，開口三句不離奢侈品、高級餐廳、高端社交圈，不停炫耀結識嘅權貴名人。佢將自己活成博取羨慕嘅廣告牌，極度需要旁人讚美仰望，先能夠獲得價值感。外表風光之下，內心匱乏自卑，所有自我認同全部依靠外界評價支撐，唔敢樸素示人，失去名牌加持，便會覺得自身一無是處。同佢相交極其耗費心神，需要時時吹捧迎合。稍有疏忽略佢新添置嘅物件，讚美唔夠真摯，便會遭記恨疏遠。同時呢類人極度勢利，你手握價值之時熱情親近，一朝落魄失去利用價值便避之不及，只會向上攀附，不屑結交境遇普通之人。遇上呢類人，維持表面客氣即可，不必深交。交友追求舒心互助，唔需要時時討好供奉旁人。最後講，我識人最核心嘅準則，唔好看風光之時嘅衣着，要睇低谷落魄之時嘅儀容。人逢低谷仍能夠衣衫整潔，守住體面，先係內心堅韌嘅能人，值得傾力相交。人生無人能夠一帆風順，生意崩盤、失業失聯、家中變故、身體抱恙，隨便一件事足以壓垮常人。絕大多數人身處絕境之時，精神徹底潰散，頭髮油膩，鬍鬚不修，隨便套一件皺污衣衫出門，神態萎靡，毫無生氣，身心俱疲之下，無心打理自身，慢慢徹底消沉，一蹶不振。但少數人截然不同，就算前一晚徹夜難眠，剛遭遇重大打擊，第二日依舊早起冷水潔面，剃淨鬍鬚，從衣櫃揀出洗燙整齊嘅舊衫，穿戴妥當，出門前鏡前整理領口髮絲，即便面容布滿愁容疲憊，亦絕不會露出頹廢認輸嘅模樣。乾淨嘅衣衫係佢同命運抗衡嘅底線，時刻提醒自己唔能夠輕易放棄。心底一股不服輸嘅韌勁，遠比名牌財富更加珍貴。混亂絕境之中，尚能守住自身底線，早晚能夠重整旗鼓，翻身出頭。古往今來做成大事之人，無一不是從泥濘困境之中爬起。落魄之時，即便三餐不濟，亦會保持儀容整潔。呢份整潔唔係愛慕虛榮，係永不妥協嘅信念。連自身都打理唔妥當，何來能力收拾人生殘局？身邊有呢類身處低谷仍不失體面之人，一定要主動靠近幫扶。佢絕非池中之物，渡過難關之後，必定銘記雪中送炭之恩。這份情誼遠比順境之時錦上添花珍貴萬倍。由色系、款式、新舊整潔度、場合穿搭、借衫識人，再到低谷儀容，層層拆解下來，有人會覺得區區一件衫無需上升至人品心性層面。實則呢套邏輯唔係故弄玄虛，係見微知著嘅處世智慧。一塊布料喺膚淺之人眼中只係保暖扮靚工具，通透之人能夠從中讀取對方審美、生活習慣、經濟狀況、心態教養乃至底層人品。學習以衣識人，唔係評判高低貴賤、嫌貧愛富，只係篩選同頻真心之人，避開持續消耗自身嘅小人。人嘅時間精力真心全部有限，無法接納所有人走入生活，
識人精準，便能少走彎路，免受傷害。當然，衣着只係入門參考，完整識人仍要觀察言行處事、利益抉擇。但穿搭係初次見面最快嘅篩選標準，提前過濾不合之交。識人同時亦要反觀自身，每日衣着向外傳遞專屬信號，終日邋遢不修邊幅，向外釋放我無關緊要、隨便對待嘅信號。機遇貴人自然遠離，穿搭浮誇、滿身標飾，旁人會認定你虛浮不可託付，僅作酒肉之交。穿衣本質唔係取悅外人目光，而係安頓自身內心。一件乾淨合身、契合心境嘅衣衫，能夠令人踏實有底氣，係行走世間最好嘅風水。無論順境逆境，守住衣着體面，抬得起頭，立得住身，唔慌亂，唔頹喪，唔丟失自我。